眼睛一闭，挡不住睡意，但才刚睡下去。时而鼾声如雷，时而安静无声，扰乱枕边人的清梦外，更是健康一大警讯。这个基本上是因为说，有些人他嘴巴张开的时候呢，其实很容易让舌头更加的后倒，然后就堵住了所谓的呼吸道，然后造成了呼吸中止症的这样的状况哈。面对打鼾、呼吸中止等问题，日本也做了一系列的研究，当中睡眠间心理专家小林麻利子就表示，可以透过戴口罩来降低打鼾、解决呼吸中止等问题，以戴口罩促使身体改从鼻腔呼吸，保护喉咙与鼻腔黏膜，让呼吸道维持湿润，甚至能让病毒异物排出，改善喉咙干痛，预防感冒、蛀牙和牙周病。对此，国内医师有不同看法。有些人他之所以会嘴巴在睡觉的时候打开来呼吸，最主要是因为说他可能有鼻塞的症状，所以说如果这个时候睡觉的时候呢，用口罩把它盖起来可能会对这个人呢适得其反。医师强调，戴口罩睡觉得视个案，并非人人都可以。另外，比较薄。然后，而且呢，基本上戴在上面还是有一定的通气的效果然后嘴巴比较不会被堵塞。网络上还有疯传这招闭嘴贴，用无害的胶带封住嘴巴，迫使身体通过鼻子呼吸。只是这不止没有足够的科学证据支持，尤其说很多小朋友都会有这个鼻子阻塞的情况所以他们当然要嘴巴打开呼吸来代偿嘛。这是一个安全措施啊。医师建议民众有呼吸中止症状，最好找医师评估，毕竟口罩不是万灵丹，更不是解药。东森新闻陈宇小龙泽瑞台北报道。